你一个北海龙三太子，来月老庙做什么金牌媒人？第一部分，女生男相，还真是个天煞孤星。放心吧，天底下就没我牵不成的红线。你是媒婆，不是八婆，不要处处的动着我好不好？除了破案抓人，你还可以有点别的生活。哼，你们男人娶妻生子，可不影响建功立业。女人嫁人以后，想再出头可就难了。整天打打杀杀，不好好相亲。我与一月两情相悦，还望李师母成全。我，李一月，要嫁给佟林。哇！配合一下。普渡虫。方才是怎么回事？我不会是对的。李一月，做我唯一的心上人，你可愿意？佟大美人，我呀，不喜欢人。喜欢不是人的男人。